很多时候我们发现睡眠呼吸中止症都是另一半半夜吓到不敢睡，因为他怕他睡着，她老公就醒不来，所以说她变成自己失眠，紧张兮兮的才来求医。我们来做一个无声的一个呐喊，就是无声呐喊还有舌质呼吸一起做。那这样子可以训练你在睡觉的时候，喉头比较容易维持它的张力打开的，那也可以减少说你呼吸时的阻力。鼾声如雷啊，有多少的一些太太想要拿枕头闷死另一半，就是因为他的另一半有雷之呼吸，而这个雷之呼吸就算没有当场让他被太太闷死，也可能会在未来长期产生一些健康上的威胁，也是跟死亡相关的哦。所以我们录了这集是希望可以跟大家先讲解这个概念，并且会介绍一些公操。来让大家可以自我保健怎么做这个事情，以及你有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时候，你该怎么寻求医疗协助。所以这集我们会讲到3个重点。第一是什么样的人呢？我怀疑他可能有睡眠呼吸中止症，你可能是潜藏的一个雷隐。那我可能有什么表现？第二，如果我有的话，我要怎么证实？以及我可能会有什么样的一些风险，对我健康有什么样的影响？第三，除了说医疗协助之外呢，我怎么在家里可以自己做一些训练，帮助自己减少有这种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一些情况。睡眠呼吸中止症呢，它其实要分成2个主要的类型，一个是比较阻塞性的，第二个是中枢性的。中枢性的呢，我们今天暂时先不讨论，因为它跟脑部一些比较复杂的代谢还有神经的关联有关系。我们先讲阻塞性的。那阻塞性呢，顾名思义就是说你睡觉的时候呼吸道被塞住了，主要有几个原因啊。第一就是脖子还有呼吸道、咽喉这些地方因为肌肉无力或者是组织太肥大，所以你睡觉的时候垮下来，把你的 airway 给它挡住了。挡住了以后呢，这时候你是没办法呼吸的，所以常常会出现突然打鼾到一半没有鼾声了，然后呢也没有呼吸了，可能过一段时间它才会再又开始打呼起来。因为这种规律会让人听起来怕怕的。很多时候我们发现睡眠呼吸中止症都是另一半半夜吓到不敢睡，因为他怕他睡着，她老公就醒不来了，所以说她变成自己失眠，紧张兮兮的才来求医。所以这个阻塞型的睡眠呼吸中止症主要原理就是在于口腔、鼻子到咽喉这边结构塌掉。至于为什么会有这些现象，原因我们后面再提。所以它常见的表现呢，第一，莫名的疲倦、嗜睡以及猝睡。这个在国外睡眠呼吸中止症最常见的死因呢是车祸，因为他真的很容易开车开到一半就睡着，然后产生一些交通上的一些问题。但是学习上呢，也很容易说小朋友也可能会有这些问题，所以他学习表现会不好，上课就是睡觉，成绩很差，被妈妈骂原来跟睡眠呼吸中止症有关系。这边尤其要提的是猝睡，比如说我真的就有朋友我就跟他说，那个我们等一下吃什么？然后他就说你手机看一下，我就手机查一下，以后跟他说要不要吃这家？他就已经睡着了。什么？那吃这家吗？他不知道自己睡着了。其实你会发现，你或许有些朋友也是这样的表现。那第二，尤其在睡觉的时候呢，你已经有点塞住、缺氧了嘛。如果你原本你的心脏的冠状动脉灌流，就血管本来就不好，或脑部血管本来就不好了，你又再加上那个时候有点小窒息的状态，这就更容易在睡眠中呢产生心绞痛，甚至心肌梗塞，甚至脑中风的一些表现。那有些人呢，甚至是因为这样他就没有醒过来了。第三，很容易有一些代谢问题，包括肥胖糖尿病、高血压，尤其年纪轻轻他就发生了。应该是爸爸才刚刚有这些三高的症状，结果儿子女儿已经有了，这时候也要怀疑是不是有一些干扰因素让他提早有这些代谢问题。还有以下这几项我们就列出来不仔细提的，唯一后面要提的最后一项就是可能产生性欲减退跟性功能的障碍，因为许多人是看到这一点才愿意来就医的。有这些怀疑了以后呢，我要怎么确定我有这个问题？其实这个蛮简单的，首先你可以找一个像睡眠医学中心或者是耳鼻喉科，通常会给你一台机器套在鼻子上还有监测血氧，它会主要得出一个数值叫 AHI， 这个数值呢主要就是每个小时你的呼吸停止或者是低流速的一个次数。一般呢，如果1小时你小于5次都还算是正常可接受的，但大于5次以上，其实就已经有一些轻度的阻塞型的呼吸中止了。那当然数字越高，代表你这个情况有可能就越严重，而这反过来也是我们治疗的一个指标。那接下来我们大概知道了这个呼吸中止症它有什么影响，我要做什么检查。那这时候呢，我们就面临到我要
要怎么治疗了哈。那这个治疗跟它的原因有关系，通常第一名是跟肥胖有关，所以减肥通常是有帮助。那第二呢，你可能腺体或者是扁桃腺、悬雍垂、舌头那些口腔腺体太大，但这往往跟你的长期的发炎有关，所以过敏体质或者体内发炎的体质要先处理掉。以中医角度来讲，会先从内科的方式处理这个问题第三是舌根容易后倒，舌根后倒呢，其实现代人非常多，因为咀嚼容易不够，吃东西又过软，那又没有在锻炼，这时候可以请你连回来，就是舌质呼吸，或者是在赵哲阳医师一些松舌根、舌肌力的一些锻炼，对这个时候是会有帮助的。那第四是你可能真的有一些口腔结构的问题，比如说小下巴啦，或者是咽喉的一些角度的一些不同，有可能需要做一些徒手的疗法，严重的话要做一些手术，这些是看你的情况。那阿明师是建议说，你从你可以做的，或者是保守性的一些治疗先开始处理，生活形态先改变以后，最后我们再来看手术的必要性。那今天我们要讲的公操其实是比较偏向是阻塞性的，然后呢是跟增加我们的舌头以及喉头的肌力有关的。以下我会分享2个公操，一个是法兰佐呼吸法，它是做自由潜水的一种平衡耳压的方式，但是对睡眠呼吸中止症的舌根无力、后倒这些地方是有帮助的一个训练。那第二，如果说呢是有脖子真的太粗你这个运动也运动不良的人，可以搭配做另一个手法，是我们下巴轮廓线的手法。我们先从第一个开始，它有几个步骤我先说目的是我要学会让我的喉咙的咽缩肌它有力气，它可以把我喉咙往上推。那第二是让我的舌根有力气。什么叫喉咙有力气呢？我们可以用这个方式来做。首先呢，我们来做一个大叫，就是大叫的那种感觉。这个时候可以再关静音。第二，知道那种感觉之后呢，我们来做一个无声的一个呐喊，就是好像你看到阿飘的那种感觉，讲叫不出来的那种声音。这时候呢，就是摸着喉咙时，会感觉喉咙被往上提、往上举，并且你会感觉到你的肚子也会用力。这时候就是代表你做的已经有咽缩肌在启动了，喉头已经开始有力气举起来了。这时候你可以做一些测试。如果你在做的时候，你有没有办法从嘴巴去呼吸？如果可以的话，代表你可能还没有举得很完整，就是代表你还没有咽缩肌启动。如果你已经做的正确，你是没有办法从嘴巴去呼吸的。做好第一步之后呢，再做第二步，其实就是舌质呼吸，把舌根往上提，舌尖抵在你的门牙后面，然后舌根往你的后方往上用力。这时候你的口腔底肌也会跟着用力，会硬硬的这我们可以连回舌质呼吸看一下。那第三就是把刚刚讲的无声呐喊还有舌质呼吸一起做。这时候喉头跟你的舌根或者会一起就往上举，用力以后你就放下来，用力一下放下来。与舌质呼吸不同的是，这个法兰佐呼吸法呢，它的这个部分是紧松，去训练你的咽缩肌跟舌根可以用力。请你呢就是可以连续做到30下是最好的，其实30下不累的。然后平常呢每次就可以练习，戴着口罩就可以练习。也没有人知道你在干嘛，因为没有声音。那这样子可以训练你在睡觉的时候，喉头比较容易维持它的张力打开的，那也可以减少说你呼吸时的阻力。以上就是我们要分享这个在睡眠呼吸中止症用的法兰佐呼吸法。那如果说你真的是一些脖子很肥厚，那觉得真的舌根也很紧的人呢，这里再搭配另外2个，一个就是我们在下巴轮廓线瘦小脸这个，它其实是在放松你的舌骨上肌群的手法，让你的下巴变软变松。第二是你也可以做赵哲阳医师的松舌根，把舌根往上提，让它弹性变好。其实种种做完之后呢，其实呼吸的打鼾的次数会变少，而且你如果在做检测时，也期望说 AHI 值可以下降啊。如果这样做有帮助的话，也鼓励你继续做。那假设不够的话呢，我们可能就要搭配其他正规的一个治疗。平常的复健就用以上的方式。那希望以上的分享可以让你更重视这个打呼这种看似无害，其实祸害无穷，很需要重视的一个问题。